是个不夜城，哇，大象和小象歌舞升平。嗯，咋不喝呢？来哈，崔呀，最近烦心事多。小西，祝你大学生活一帆风顺。嗯，谢谢。真没想到呀，后发制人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来来来，喝一喝，一定得喝啊！哎，以后当了大画家，可别忘了我们了。嗯嗯嗯嗯。最近在忙什么？比赛呢？比赛呢？恭喜恭喜恭喜！让我表扬了，喝不了啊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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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快点，快点！没想到你能考上，早知我也复读了。嗯嗯嗯，静静。哎呦，说实话，谁都没想到你能考上浙大。哎，你干嘛？能敢不敢用钱？心疼啊！你就背是吗？不行吗？你干嘛去了？静静，静静，你们怎么让他喝成这样了？你也不看着点儿。静静，我咱们回家啊。不喝了，不喝了。你不是玩游戏的。不玩了，不玩了啊！走走走，回家回家。哎，本来对我印象就不好，这印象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他说了。走走走，哎，不是，静静。小心，我走了。静静，我不玩游戏了，我再玩游戏我孙子行吗？求你了，别生气了，走。哎呀，我求你了，走走走走走。我起来。你还站不站得起来啊？王八蛋僵持，我送他回家吧。我和你一起吧。啊，谁呀？我没钱。还是我送吧，你有比赛，别耽误。那交给你了。你还能走路吗？还是要公主抱？能。那我们走吧。嗯。手伸过来，我牵你。今天晚上发生的事，你明天会不会记得？不知道。如果你记得，就打电话给我。嗯。